各位观众老爷，大家好呀！今天继续为大家讲述漫改异能剧《惊奇的传闻》第三章的故事。上章说到猎魔团队出面帮助苏文教训阿坏等人，秋杰也治好了苏文的腿，这让苏文百般激动。贾哥激发苏文去见识到自己现在的实力，苏文同意加入猎魔队，而苏文迎来了他的出征，面馆四人组出发追捕二阶恶灵。咱们这章继续讲到，娜娜感应到的记忆片段不够充足，只记得宿主和被害者认识，手上拿着凿子，苏文通过凿子联想到石匠，搜索出附近有一家石材加工厂，众人果断前往。苏文的判断没错，恶灵确实就在这个工厂，宿主是厂长的员工，被跟踪的女孩是厂长的女儿，因为厂长过得很开心，还请宿主吃烤肉，恶灵觉得非常不爽，决定杀掉船长和他的女儿。就在恶灵将要得手之际，苏文及时出手推开了他，情急之下不顾之前的约定，苏文出手制住恶灵，在触碰到对方的身体后，他读取到之前恶灵在山间无故袭击登山夫妇的记忆。第一章开始时，苏文曾见过这对夫妇的女儿分发过寻人启事，没想到事情的真相竟是如此残酷。就在苏文走神的瞬间，恶灵找准机会摆脱控制，掳走了小女孩。你说你抓恶灵就抓恶灵吧，怎么能在这种危机关头走神？贾哥第一个追出去，苏文紧随其后，登上高处替贾哥侦查到了恶灵的踪迹。恶灵向女孩身上推倒一大块石料，贾哥冲到女孩身前全力挡住石料，因此无法应付恶灵。形势紧急，苏文挺身而出再度和恶灵交手，只不过初出茅庐的苏文很快就落入下风。这时娜娜赶到现场，不过她只能先帮快支撑不住的贾哥顶起石料。危急关头，远方的灵域扩散到了现场的位置，主角光环在这呢。之前提到过，在灵域中猎魔者实力会增强，在灵域 buff 的加持下，苏文扭转了局势，疯狂暴走恶灵，场面一度差点失控。好在贾哥及时制止了苏文，留下宿主一命。众人决定让苏文主导这次驱魔，苏文将藏有阴阳界门的手放在宿主胸前，伴随着一阵抽搐后，恶灵随之被传入阴阳界。威根将恶灵放逐到了冥河监牢，让你尽干坏事，这下被囚禁了吧。在那里他将和无数恶灵一起勇士沉沦。恶灵被驱逐后，被他吞噬过的灵魂也来到了阴阳界。这对夫妇向苏文提出了一个请求，希望他能将一段语言转达给他们的女儿。随后苏文离开阴阳界回到人间。贾哥因为先前苏文失控，再次强调了杀死宿主的后果，把贾哥气得呀，这样不但恶灵不会被驱逐，被吞噬的灵魂得不到拯救，更要背上杀人罪，牢底坐穿。苏文自知失误，连声道歉，知错就改才是好小伙嘛。驱魔成功后，剩下的工作便交由警察处理。能为恶灵的宿主本身也是跟恶灵相似的二人，看着警察们工作，苏文想起了他的父母也是警察。贾哥随口问起苏文父亲的名字，这才发现他居然知道苏爸的名字。回去的路上，贾哥不禁回想起了当年刚刚清醒时的场景，当时他已经昏迷了七个月，醒来后发现自己不幸失忆，什么事都记不起来，这之间究竟发生了什么？看起来贾哥对这一切充满了好奇，唯一相识的只有附身于他的圣灵。除此之外，他的口袋里还有一张苏爸的名片。此刻经历过刚才的大战，疲倦的苏文在车后睡着了。娜娜接触苏文的手，这算是爱情的小萌芽吗？竟然读取到了那场车祸发生时苏文的记忆，这场车祸显然不是意外。另一边，阿坏被苏文打败之后，他找到了高三的校霸，希望对方能帮忙出手教训苏文。这阿坏真是不见黄河心不死，一直想招法的干坏事。第二天一早，苏文见四下无人，偷偷收起拐杖，一路跑过去学校。阿珍阿强凑巧看见这一幕，有些震惊。在半路上，苏文还路见不平一声吼，帮助有困难的学生解了围。自从成为了猎魔者，苏文变得越发的自信。这时阿珍阿强刚好经过，他们将苏文来到天台，让苏文老实交代上次击败阿化和跑步上学的事。苏文见瞒不过去，只好借用漫画里的设定解释道，他在一次奇遇后重获新生，变得比以前更强了。说完他不用拐杖走了几步。阿珍阿强见苏文的腿好了，没再深究，其余的事只是替苏文高兴到落泪。三人的友谊真是无比纯粹且真挚。画面一转，又一些麻烦事找到苏文。校霸带着一伙人气势汹汹找到苏文，
看到苏文竟然是个腿部残疾的学生，有点不信，他让苏文放学后去学校旁边的废弃仓库，苏文自然不会答应，双方爆发冲突。可这群学生怎么会是猎魔者苏文的对手？众目睽睽之下，校霸惨败收场，引来全体学生的欢呼。见校霸正面对抗不是对手，阿坏又怂恿他向阿珍阿强下手，引诱苏文进入圈套。这阿坏真像个狗皮膏药，一直找苏文的茬。画面一转，放学后阿珍阿强教苏文骑自行车，第一次上路骑得歪歪扭扭，苏文差点撞上了行驶而来的大卡车。当年惨痛的车祸记忆闪脑海，苏文感到一阵严重的胸闷，大半天才缓过气来。此刻贾哥聊起七年前在苏文身上发生的事故，但娜娜认为那起车祸可不是事故，有人恶意谋杀了苏文的父母。他在记忆里分明听到了一句死了，都处理完了。不仅如此，舒文遭遇车祸的那一天正广播着市长选举的结果，贾哥也查到这天同样也是自己坠楼陷入昏迷的日子。贾哥和苏爸认识，又在同一天遭遇不测，这绝对不是偶然。这时猎魔者的后勤队长土豪张武开着跑车来到店里，不同于上次沉重的气氛，今天的张武显得有些玩世不恭，他这次来是为了见新人苏文，正巧苏文也到店了，他对着门口的跑车赞不绝口，这让张武非常受用。张武交给苏文一张无上限的信用卡，以及一个可以让监控失效的遥控器。没见过什么世面的苏文都快惊呆了，他这才知道眼前之人就是张武物流的大老板，负责供应猎魔者的所有开销。之后贾哥以开户为由拿走了苏文的身份证，在张武离开时，贾哥让他带着自己去警察局。贾哥决定要查清楚当年事情的真相，通过苏文的身份证来调查卷宗。贾哥发现苏文的车祸和自己的案子都是由刑警英姐负责的，卷宗上写着苏爸车祸的原因是肇事司机酒驾，而自己被判定为自杀，真是荒谬。这个英姐调查出如此蹊跷的结果，贾哥决定要会一会她。他接到贾哥来访的消息后一脸震惊，此时贾哥正在警局内等待，迎面竟然走来了一个和警察有说有笑的通缉犯昌奎，此人正是当年围攻贾哥的犯人，只是贾哥暂时记不起来了。并且英杰也看到了这一幕，冲上前便和科长理论。科长表示从今天起昌奎不再受到通缉了，科长的行为虽然丑陋，但理论上不犯法。英杰对腐败的警戒颇感无奈，一转身便看到了趴在地上找硬币的贾哥，二人为了避嫌来到警局外谈话，不知是另有隐情还是下手的人伪装得太好。英姐坚持自己的调查结果没有什么问题，贾哥告诉英姐不说别的，当年肇事卡车上的人不是一个而是两个，这都没调查清楚。英姐听完之后陷入了沉思。另一边，苏文决定将之前受害夫妇的语言转达给他们的女儿，于是和娜娜一起来到他们女儿的咖啡馆。可见到人后，苏文却不知该怎么把这件事说出口。见此情形，娜娜让苏文抓住她的手，她在抓住老板娘的时候，接着娜娜通过异能将苏文听到遗言这段记忆直接传输给老板娘。由于是老板娘给父母买的登山服务，二老又在登山时遇难，态度非常自责，他的父母猜到这点在眼里说道，无论穿什么我们都会去登山，千万不要自责。画面一来到店外，娜娜傲娇地说道，我还以为有什么重要的话，不过是祝你幸福，我爱你而已。苏文罕见地反驳了一句，没有什么比这些更重要了。娜娜听完后留下一句，你可别矫情了。与此同时，校霸等人开始行动，绑走了阿珍和阿强。和娜娜分开的苏文接到电话，看着视频里受伤的阿珍，阿强怒火喷涌而出。本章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本章在结尾还有一段后记。贾哥从昏迷中醒来后，第一件想做的事就是查清楚他坠楼的真相，可附身在他身体里的圣灵不愿贾哥一心一意只想着复仇，一番争执过后，圣灵直接离开身体，贾哥当场便昏迷了过去。如果不放弃之前的人生，便无法获得新生，因此这几年贾哥没有调查过去的事。这是除威根以外的圣灵第一次露面，他们是什么来历？七年前的一月究竟发生了什么？快要暴走的苏文又会怎样对付校霸一伙人？看来精彩的内容还在后头。从下集预告来看，惊现更加令人震惊的灵域，这究竟是怎样的灵域？阿珍阿强受伤，苏文失控，要与阿坏等人做个了断，而威根差点因为苏文的行为而死去，苏文为之甘愿受罚。预告末尾苏文说，我会报答你的，他要报答谁？
苏文受到了怎样的惩罚？在灵体离开身体后，贾哥能否再次醒来？贾哥坠楼事件和苏文一家车祸的事情又是由谁操纵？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节目的观众老爷们，请点赞关注吧，可以第一时间看到更新哦。